哎呦，哎，这不是唱好的歌吗？对哦，一。群众注意，真是内疚，没有用的人，他们叫我妈宝。你的 power 是从来的尖叫，站上顶端，黑客来的迟早。Keep it real， 带着我的态度来到每场秀，台下的躁动，他们就等着我 solo。Yeah， 我就继续跟着这个节奏，等等回到目的，我就跟着这个 flow。Everybody turn it up.太棒了，太棒了，两个太感动，看到妈妈还不叫一下，好厉害，太屌了！你看到妈妈好屌，哪边屌？天哪！神力，你那么爹，你那个出力了呀？那想起哥。去我就忘词了。好了，已经唱完了，什么都记不住。就觉得不用客气。哎，你们两位今天怎么会有这个巧思啊？而且秀琴姐一模一样，而且又一模一样啊！你们这样就对了，你模仿他，哎，那待会儿搞不好人家就真的选你。对对，这用了绝招了，你知道，放大绝又好听。然后如果许你模仿人家，连人家妈妈都搬出来，结果最后人家选了别人，哇，那就是代表尴尬，不孝吗？还是怎么样？我真的是很欣赏 Nick， 因为我觉得我以前就听过 Nick 以前的作品，然后很多 hip hop 老师，然后我就其实就很尊敬 Nick 前辈这样子，很喜欢，有礼貌，不错不错不错，哎，用这一招 OK 了，厉害厉害，诚恳诚恳诚恳，你这个好想对他的头喊话，听到没有？我听得见，你还真像呢，你连声音都好像。安恰，你客观的角度看，是不是很像？很像，而且刚刚声音出来的时候，我一度觉得是本人来的，声音超像，对不对？声音，儿子会真的会误会吗？不是，声音真的有像，我有吓到。唱歌也有像，他唱得非常非常好，我就觉得样子有点像新梅姐。十年
姐。这是好事吗？好啊，是好事。西梅姐很正啊，欸、很辣。可不可以？可不可以帮我唱一个那个 Billy 姐的慢歌呢？我想告诉你，那首会唱吗？还是话不想说？哪一首？不，那在不是这一首比较经典。我想告诉你，你汹涌的泪水已经将我的人都榨碎。我要唱，他的声音是傻瓜就是我。好，傻瓜就是我。让思念塞进我耳朵，让我听不见在亲吻呐喊的自由，让我自己还有选择。傻瓜就是我，我的爱情塞进我的口。好像哦，对不起，我忘了。你忘了？哎，你们两位这个一出来，搞不好就把他们喂席位全已经扯得。我觉得三猪，你可能回家了，三猪。三猪，你穿的杀青先给啦。水泥还很难讲，我跟你讲，大家都出怪招了，好不好？太精彩的表演，谢谢他们。